全地拢着对上帝出欢喜的声，唱歌学乐伊的名的荣光，用学乐的话来显明伊的荣光。三甲的吟圣诗，新圣诗第2首，圣哉圣哉圣哉，全能大主宰。咱着唱歌齐声学乐上主尊名，圣哉圣哉圣哉，奖励天地甲海，学乐上帝至尊至权主宰。请来起立来吟全首。现在，现在，现在，全能大主宰，咱着唱歌在下，学乐上帝尊名。现在，现在，现在，将你天地高攀。现在，现在，现在，万象拢敬拜，天流感恩尊名，奉献出无足情，千千万万天君，你我都敬尊，尊下。主上帝同分，现在，现在，现在，全地大主宰，万民大相应心，学乐上帝主定。现在，现在，现在。咱依原徛咧，咱用四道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圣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前代受苦，第四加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国上天。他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伊要对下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高我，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请咱来交头启应文，伫咱圣诗后面启应文第59篇。启应文第59篇，罗马书第10章，我来启，请咱兄弟姊妹来引。你若用嘴宣认耶稣是主，因为人心信就得到称义。圣经有安尼记载。信伊的人袂抵到失望。犹太人甲外邦人拢无差别，因为有共一位上帝是万民的主。伊会丰丰富富赐福，互所有求救伊的人。因为所有求救主的名的人，拢会得救。毋过因拢无信伊，哪会求救伊？都无听到，哪会信伊？拢无人传，哪会听到？都无车牌，哪会传？照圣经所记载，传播福音的人，因的脚业哪里那水？毋过，毋是所有的人拢顺探这个福音。以赛亚讲：主啊，什么人信阮所传的信息？所以，信是对听
是对信基督的体会。不过我要问，因检真正拢毋捌听到。当然捌。圣经安尼记载，因的声音传遍全地。因的话传到天边海角。请咱同心来祈祷。感谢全能的父上帝，阮满心感谢你，阮嘛要全然称颂你，阮要学了你，因为你常常掠阮所学了的圣殿来做你徛起的所在。主啊，当阮学了用学了做者来到你的面前的时，主，阮要恳求你的圣神会当常常甲阮同在，也互阮伫清早的时，阮会当来到伫你的殿里调起你。阮就是要体开迄个学了的实果。阮会当常常来向你来敬拜，互阮会当用欢喜做者来称颂主你的名。主啊，恳求你这个时阵，圣神临在伫阮的当中，做阮的帮衬。主，当阮拄着困难，你替阮解决；当阮拄着忧伤，你替阮安慰；当阮有任何的痛苦，主你来替阮排逼；当阮有任何的病痛，主啊，你医治的权能临在伫阮的当中。主啊，当阮有任何的患难，你的话、你的教示，拢要诚侪，阮会开展阮的能力，因为阮是上帝国的子民。主啊，求你帮助阮，互阮常常掠敬拜、掠学了、掠做来做者来献互你，因为你意爱你的正百姓，常常敬拜你，常常感谢你，常常学了你。主，求你帮助阮，然后互阮伫日常生活当中。互阮会当存敬畏的心来敬畏你，主也互阮的福音会当遍传伫台湾逐个角落。虽然阮侪同胞也未信你，毋过上帝，你有将即个职场，你也将即个参园来赏赐互阮，就是阮爱去传播主你的福音。主啊，恳求你帮助阮，互阮每一个人拢有一个觉醒的心，互阮会当找求你。主啊，当你掌权伫台湾所在的时阵，阮的同胞、阮的百姓拢要来得到觉醒，因为你是创造天地万物的主上帝。主啊，你的恩典毋若遍满世界，主你的祝福要阁临在伫台湾的即个国家的即个当中。主恩典的主，阮阁一次伫你的面前敬拜时，主阮要恳求爸上帝，你的灵会当存在伫阮每一个兄弟姊妹当中。坚固阮的信心，帮助阮。当阮软弱，毋知影头前的道路要安怎向前的时，主你亲像一拍的明灯，照伫头前的当中。因为你的话是阮脚前的灯，是阮路上的光。主你的话一个到的所在，黑暗的所在要成做光明。主你的话一个到的所在，迄个连迄愚妄的嘛要通达明白晓悟主你的话语，因为你的话教示是好，你的话是真，你是真理道路活命。既然来到，若无照着你，无人会当到爸遐去。主，阮这个时，阮将这场的这个敬拜，阮用渴慕的心、追求的心，仰望伫你的面前，愿主你带领阮的聚会，愿安尼祈祷恳求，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名求，阿门。这个是我用真紧的这个时间来报告咱的这个消息。今仔日是世界展望会的这个主日，那么该会有派这个主亲的这个专员刘怡清，跟我查一支，毋过因无共款，伊嘛无共款怡清这姐妹伫咱的当中，等下咱来请伊报告。详细要有两个姊妹会到咱敬拜中心迄个所在，搁甲移动牧区来报告展望会这个时间。咱来跳第三项下周主日呢，3月17是总会锁定这个男神的这个奉献主日。那么家己有派李信义牧师来讲道请安，敬请兄弟咱会当准备心，为着神学教育来奉献甲代祷。第4项，咱兄弟姊妹若要参加教会这个装备课程的正兄弟请你会记一哩伫这个咱周报也好，还是咱电子周报边仔拢有一个 QR code 这个 QR code毋是少年人的专利咱若有手机咱来会晓，咱若要参加这款装备咱用这个 QR code 来报名，详细的消息咱若要搁较知影咱会当对周报或者是对办公室来了解，还是对迄个 QR code 内底有这个内容咱会当来利用来报名参加教会这个装备课程。接下来我来报告就是
第五项，咱的2024年今年即个秀兰酒甲各偌济各项的即个庆祝的活动吼即个月月底3月31号是咱的即个各偌济，那么各偌济进前呢即个秀兰酒吼，所以咱有甲有侪遮个事工、遮个活动拢是教会或者是咱的即个教界所排，咱也希望兄弟姊妹，咱会当行即条主要所受难的即个道路的当中我来报告咱整个即个对3月24号，就是下晡3点就是各偌济的前一礼拜，3月24号下晡3点，即个高北区的即个樟树主日有一个联合圣餐礼拜，地点呢伫咱的即个敬拜中心。为着统计人数所以请伫3月17号进前伫2楼的柜台遐签名，你只要签一个名就可以咱若是有参加小组的，咱就由小组长来协助小组员来报名参加。过来伊就是3月25甲26，就是秀兰酒的拜一甲拜二暗时8点，伫咱的副堂有秀兰酒的即个祈祷会。27到28就是拜3到拜4有一个马文牧师的即个特会，即个特会呢是真难得这是有一个外国牧师，咱若要领受恩膏要重新领受气力咱需要常常伫灵的内面，或者是追求的内面来做，这是一个真好的一个机会。所以迄天人数较济，所以拜3到拜4，咱伫主堂的所在，咱要来举行马文牧师的即个特会。拜5暗是耶稣的即个受难日，3月29号暗时8点咱伫咱主堂的所在，咱有一个受难日的即个特别礼拜当年即个受难日的特别礼拜咱有相当即个计划，嘛有相当的即个准备所以请咱兄弟会当伫受难酒的时阵，拜1到拜5，咱拢来参加教会无论是祈祷会或者是特会遮个聚会。伫3月31号也是各偌济透早6点，咱有一个几十年来无惊教会的即个联合朝阳礼拜。那咱地点游园虽然毋是咱主办，但是伊嘛照咱的即个敬拜中心咱为着要统计人数，请伫3月24号进前2楼柜台来签名，也请小组长来协助。3月31号各偌济东港上午10点，咱要庆祝各偌济甲地下室。感谢主，咱的地下室甲便所已经开放咱会知影来时，所以咱有需要的时，咱拢毋免去伫2楼咱到伫楼骹，咱的地下室已经正式完工。那么便所迄时阵有开放，后来去关起，是因为部分还未验收厂商惊咱甲用歹去互阮验收袂过，所以呢有暂时去关起。即个时阵呢已经拢好势，嘛验收好势所以咱若逐礼拜聚会，咱楼骹号称100万的厕所已经正式开放请咱兄弟姊妹一定会用得到的啦一定用得到。所以伫迄天呢，各偌济迄天呢，咱有一个完工的一个感恩礼拜迄个感恩礼拜呢，咱就是要用各偌济上午即个主日。迄天呢，咱所有无包含咱敬拜中心的，或者是咱清风敬拜中心的，咱拢联合伫咱的即个主堂第一场咱在座拢是参加第一场的兄弟咱第一场各偌济透早第一场因为咱6点就朝阳礼拜，所以咱的第一场嘛袂赴所以咱第一场有暂停第一场暂停。各偌济迄天只有上午10点10点一场的即个聚会，所以请咱参加第一场的兄弟注意各偌济透早即个时间。过来过当礼拜4月17上午9点到5点，咱有一个关会活动即个主题就是主耶稣流血救我关会救人伫咱1楼的即个广场，请要关会会当查你的身份证，前往来排队关会。那么每一个关会者拢会当得到一份精美的即个礼物过来接续就是咱教会伫逐年4月份，咱拢会办一个野外礼拜。今年野外礼拜真精彩咱野外礼拜，咱要去迄个垦丁的即个小垦丁的度假村小垦丁即个度假村，然后呢要去即个海洋生物博物馆就是迄个海参馆我们俗称的即个海参馆这是老人、大人、囡仔拢
矮的所在哈，当下看遐鱼啊，淡仔收来收去，心情就无共款吼。再整个即个费用来做一个报告吼。即个顶面的即个报告咧，是咱所有即个咱的小组去探访倒转来所有的即个计划，整个的一个人成人吼是1450块。即个保育所有的保育就是6岁以上，以及到65岁以上的即个长辈吼，是减100块吼，这是1350块。咱若是3岁到6岁的即个囡仔，或者是你有迄个身心障碍手册吼，身心障碍手册是1100块，这是标准的即个费用。毋过即个费用呢，是咱的即个车主保险门票，佮食中昼，佮食暗顿吼，佮食中昼，佮食暗顿吼。设施即个你若有3岁以下的囡仔，无占边仔的位，当然即个无收钱吼。毋过本来爱报名，因为爱写名单，注明伊是几岁。伫今仔日咱的周报后面，或者是你要摕周报的，等下咱伫后壁摕一张，即个粉红色的吼，2024年油厂教会野外礼拜即个报名表。好，咱若是油厂教会的会友吼，油厂教会会友就是涉及是油厂教会会友吼，每一个人补助是350块，也就是你若成人呢，你是1450，扣掉350块，你就是交1100块吼，交1100块。若是你阁是合作社的社员，合作社阁补助200，所以呢，你就变成交900块吼，这个费用就由教会一个人甲咱补助350，报名人参加350，合作社社员阁补助200。咱对于今仔日开始报名到过偌济，迄礼拜的日子吼，2项提前。第一，10台游览车400位满截止；第二，3月31号时间到截止吼。所以请兄弟姊妹咱会当来即个踊跃报名吼。咱若是设施要厝邻的人，咱要坐共台车咱就伫即个报名表的所在，咱填共款吼，甲填做伙当然伫咱办公室这里甲咱安排的时阵，就尽量互咱坐做伙吼。所以以上的这个消息后壁过来礼拜会阁继续报告。咱毋通等候到时间到才要报吼。我拄则有强调2项，就是10台游览车满嘛停止，有可能后礼拜若满就停止吼。嘛是就停止，因为咱的毋是咱无爱去报，是台湾要找会当，互咱第4摆的人，当时伫遐聚会所在，真正是无济吼。所以当年吼，咱的即个筹备小组是来为着兄弟姊妹即个在敲找即个所在，要去找迄个所在吼，会当敬拜上帝。搁来一点就是大人囡仔拢好耍的吼，实在是有困难啦吼，要出国搁嫌远啦吼。要担保保迄个遐尔远，实在是一工来回有困难，所以请咱有意向的，咱若想要参加，咱会当报名参加。这是咱兄弟姊妹来问一个问题，这是我无参加，迄礼拜有礼拜无？有吼，迄礼拜教会有礼拜，毋过只有一场的这个聚会吼。时间咱搁看后壁这个消息吼。好，来接续合作社，咱有需要的，咱家己来看。到解消息，咱要来请安牧师来报告。各位兄弟大平安。咱有报名咱高雄中华教育部的抄写圣经的活动第一题主这个抄写的稿咧已经领了你若有报名第二题主要抄写圣经的吼，迄稿已经送来到办公室请来办公室来领。过来就是咱高雄中华教社部伫3月17，就是后礼拜下晡2点到4点半，要举办全民国防的防灾的应变的课程。这个课程专业300块总是你若有参加对头到尾，我阁摕你100块吼。咱会使手机吼，讲老张讲QR code 毋是少年人的专利，你若有手机吼，有迄智慧型手机你甲QR code扫咧，会当来报名吼。这个活动是真特别性你知影中国对台湾一直拢无友善吼，当时要
战过来，要拍过来，唔知啦吼。啊是讲哦，莫讲啊，横讲战争，若假使讲你出去旅游，万不离跋倒哦，若手骨断去哦，跋倒手骨断去，啊，要啊做临时急救的帮助哦，手骨啊固定啊好啦，啊是安怎？急救的简单的方式来做啊，所以咱这帮邀请台北壮阔台湾这个单位来甲咱教吼，是对台北落来啊，我相信啊。预防万一啦，吼，万一啦，吼啊，咱若学会，咱就自然会当一项功夫。若拄着，咱就会当诚做别人的帮衬，有时嘛诚做咱家己的帮衬吼。过来就是讲，咱4月17日关会吼，有一个台湾自由这个组织牧师是内底的干事吼，有争取甲咱教会合作。4月17日关会，你若关250cc，全年礼券200块吼，一粒零哦。你若关500cc 吼，全年礼券加倍500块，2粒零哦，吼。你若要关1000cc， 无啦，无1000啊吼，1000就惨啊，人你就分去啊吼，上加500啦，你较加嘛无啦吼，就是吼，你关。愈济500，全年礼券就500块啊。翁仔某出来拢500，恁兜就趁1000块啦吼。佮4粒零哦会好袂？会好吼。咱过来咱教社部有办这个全民国网这个活动，有做一个影片，这影片咱是委请咱迄个干事。科王来做，咱来看这影片哦。俄乌情势恶化，俄罗斯总统普廷宣布要针对乌克兰东部展开特别军事行动。巨大轰炸声响不断，夜空中闪烁大量火光。以色列军方立刻宣布进入备战状态。加萨走廊中部15号再度遭到以军空袭，导致建筑倒塌，多人死伤。咱即届是甲寿山中的教社部、甲高雄中的教社部联合举办。若假使你想要参加袂晓 QR code，你会当摕来办公室，请干事甲你报名。你若参加专场了，佮会发一个证书互你，证明讲你会晓急救啦吼。所以咱会当来踊跃报名。第3点，咱第32届亞細亞的访問韓國的盛會呢？伫7月22到29，主题是靈性甲復興費用38000吼。咱要參加，咱請自3月24進前，摕你的護照的影印本並且交8000塊的保證金定金來咱的辦公室。這是咱感謝主，咱世界展望會咱的資深的專員要甲咱來遮請安報告。各位兄弟姊妹平安，今日真欢喜，就是由从教会和展望会有这个机会，会当来分享，就是展望会伫台湾已经60年啊，佮有遮最资源的遮行动。因为我嘛真感谢由从教会伫遮3到4年的时阵我有去统计，就是已经帮赞定期来帮赞，就是50个国外囡仔，甲1个国内囡仔安尼，就是。尤其是旧年的时阵就是讲到孟加拉这个儿童的资助计划，已经资助26个囡仔，所以今日希望讲大家会当来帮赞，遮个囡仔，互因会当佫有定期的遮个帮赞。所以伫
开始的时阵吼，先放一个影片，是孟加拉遐的人，伊来德下台湾甲油厂教会，会当看一下。 Hello friends, I am Boniface Rosario, work in World Vision Bangladesh as sponsorship director. From World Vision Bangladesh, I convey my heartfelt greetings to everyone. Bangladesh is a country in South Asia. The children face many challenges in Bangladesh. Among those, malnutrition, child marriage, child labor, lack of quality education, natural disaster, especially cyclone and flash flood. With World Vision, Taiwan has been supporting vulnerable children in Bangladesh since 2009. With over 15 years, with supporters, donors, we have taken series of actions in different communities of Bangladesh. Protecting children from violence, stopping child marriage, child labor, access to the safe drinking water, sanitation and hygiene. Also, we improve access to quality education. We empower women, children and youth. We work for the children so that they can be organized, united and contribute to their community. Here are just a few. There are many more. শুভেচ্ছা, আমি সুজিত। আমি এই গ্রামের শিশুক্রমের একজন সভাপতি। আমরা গদাগাড়ি এপি ওয়ার্ল্ড ভিশন জীবনমান উন্নয়নের মধ্য হতে হতদরিদ্র পরিবার হিসেবে গরু পেয়েছি। গরু পেয়ে আমাদের উন্নয়ন ঘটেছে। গরু পালন করে ও গরুর দুধ বিক্রি করে আমাদের পরিবারের আর্থিক সচ্ছলতা ফিরে এসেছে। তাই ওয়ার্ল্ড ভিশন দাতাদের অনেক অনেক ধন্যবাদ জানাই। নমস্কার, আমার নাম সুমিত্রা মার্ডি। আমি এই গ্রামের স্থায়ী বাসিন্দা। আমরা গোদাগাড়ি এপি ওয়ার্ল্ড ভিশনের আওতায় শিক্ষা ও শিশু সুরক্ষার কার্যক্রমের মাধ্যমে 3 থেকে 5 বছরের শিশুদের এলআর সেন্টারে বিভিন্ন শিক্ষা উপকরণ ও খেলাধুলার মাধ্যমে শিক্ষা ও পাঠদান করা হয়। এতে শিশুদের শিক্ষাটাকে উপভোগ করতেছে ও মেধার বিকাশ ঘটছে। তাই ওয়ার্ল্ড ভিশনের দাদাদেরকে ধন্যবাদ জানাই। হাই, আমি পূজা। আমরা মেয়ে শিশুর আগে নিজেকে অনেক ভীত ও দুর্বল ভাবতাম। এখন ওয়ার্ল্ড ভিশন থেকে আমাদেরকে উৎস শেখানো হচ্ছে। এখন আমি নিজেকে অনেক শক্তিশালী ও সাহসী মনে করছি। আশা করি নিজেকে বিপদ থেকে রক্ষা করতে পারবো। ধন্যবাদ ওয়ার্ল্ড ভিশনকে। বাই। The actions and changes have been possible for your support. Together, we work for the vulnerable people so that they can see hope and get new life. Like this, in 2024, in Teknaf community, this journey of change, this journey of transformational development will continue. So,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partnering with us in transformational development journey to bring about changes in vulnerable children's life. I wish for the best and may God bless everyone. হাই স্পন্সর, আমি নিশা। তোমার সাহায্যের জন্য অনেক ধন্যবাদ। বাই। থ্যাংক ইউ স্পন্সর। থ্যাংক ইউ স্পন্সর। থ্যাংক ইউ স্পন্সর। থ্যাংক看这影片真正真感动，就是台湾的爱心甲油厂教会的爱心来帮助孟加拉这个所在，互因会当在今年的时阵会当有个丰盛的生命。好，咱即马来看咱的 PPT， 就是我要讲一个台湾世界灯笼会即马60周年这个故事后一页。伫1949年的时阵，迄阵就是中国遐就是有来战，就是有战争就对啊。所以迄阵呢，伊就看到一个囡仔叫小玉，伊伫遐哭，因为伊含伊的爸母就是安尼分开啊。伊即个美国的宣教师鲍勃皮尔斯 Bob Pierce， 伊就是做伤心的，伊就是甲伊所有钱拢摕出来，互伫中国遐一个宣教师，伊嘛是已经帮助6个孤儿啊，就是互伊钱，伊就甲伊讲，我对美国会定期
帮赞即个囡仔呢，所以迄阵伊就是开始有帮赞伫中国遐的囡仔。啊，1950年的时阵呢，因为罕症嘛是安尼，怎啊有即个罕症，伊看到愈来愈侪遮个孤儿甲寡妇，所以伊就是讲一句话，伊嘛是真感动我，伊就是讲愿互上帝省喙的代志，嘛互我省喙，所以会当去想看觅，啥物是互上帝省喙的代志。看到遮摇学的囡仔，无就是正会中的囡仔，是毋是会当嘛来帮赞？所以迄阵就是成立世界展望会，就是伫上困难的所在、上艰难的业得来帮赞上弱势遮个囡仔。而且，因为伫中国遮侪宣教师袂当伫遐来做代志，因就是来到因无转去家己个国家，因怎啊来到台湾？所以迄阵有足侪宣教师会来帮赞台湾即个土地，因为迄阵咱个真正需要大家帮赞安尼。后来呢，伫1964年的时阵，伊怎啊伫台湾看到台湾的需要，伊怎啊成立台湾世界展望会，所以今年就是60周年安尼。后来呢，因为伫1985年的时阵，台湾就是经济愈来愈好，所以咱就来帮赞国内家己的囡仔。即马台湾差不多是45000个囡仔是台湾的人来帮赞。啊，后来呢，1991年的时阵，咱就会当来搁来帮赞国外的囡仔。啊，伫国外咱即马有帮赞18万的囡仔，所以希望大家会当为着台湾世界展望会伫国外甲国内有23万的囡仔会当来台岛，啊嘛会当付出你的行动。好，阿姊仔，会当看到讲伫1970年的以前呢，迄阵Bob Pierce 伊怎伊来到台湾遐，看到台湾的需要，伊怎有足侪医疗甲学校遮个建设，像讲埔里、甲屏东、甲高雄的基督教病院，啊，阁有像立新的即个疗养院，就是即马以前是帮助迄个麻风病患的，迄拢是以前台湾世界展望会宣教师Bob Pierce 甲人因做伙来帮赞的。啊，因为阮就是伫遐有帮赞了后，阮就是因永远会当独立啊，阮就是离开迄个所在，去帮赞其他的代志。像讲台北甲屏东的博大尼儿童之家，无就像六关幼儿园遮嘛拢是啊，伫学校的像讲伫台中甲高雄遮美国马里逊学校嘛拢是，阁有一些广播啦，无就是宣教的机构，拢有Bob Pierce 伫遮伊行过遮个历史。好，后一页。10年前呢，就是台湾世界展望会50周年的时阵，阮就邀请伊的查某囡仔 Mary Lee 来到台湾遮，来行因爸爸以前所行过遮个所在。因为伊有讲着讲，因为因爸爸Bob Pierce 伊创立这个世界展望会，伊做无用的，伊一年有10个月的时阵，拢无伫台湾，拢无伫美国，拢伫足侪所在，包括台湾伫遮来帮赞遮弱势的人甲囡仔。伊怎真正是无谅解安尼，但是伊怎呢一步一步去看因爸爸所行过、所帮助遮个人的所有代志，伊怎做感动的，伊嘛是安尼释怀啊。伊就是伫埔里即个基督教病院的时阵，看到遐一个小小的即个教堂内面呢，即个讲道就是因爸爸罔过即个讲道，啊，佮有因爸爸所写遮个手稿。伊嘛是真正足感动的。阮也知影讲，伫迄个时阵，台湾足侪宣教师的帮赞，互台湾会当慢慢会当有福音，即个会当来伫遮来成就，就是爱来感谢遮个宣教师。好，阿姊仔。而且伊阁去乐生即个疗养院，啊，伫遐遮个居民就是甲伊说多谢嘛，是说道歉。因为伊要说多谢，就是讲因爸爸迄阵就是互因有足侪的帮赞，拢会当鼓励因，互因有满满的疼。但是伊嘛是感觉做歹势，就是讲因为安尼的缘故，伊就是一年较有2个月的时间会当看到因爸爸尔。啊，迄阵伊就安尼咱做伙就是安尼来怀念因的爸爸Bob Pierce，即个美国的宣教师。好，后一页。所以咱知影讲，世界展望会就是帮赞囡仔的一个足重要的一个帮赞，就是伫即个计划区内面呢，1个月700块的台票，其实一工差不多23块尔，但是帮赞即个计划区是有清气的水，佮有医疗的设备，佮有
会当受教育，佮有儿童的保护遮的，咱就是即个计划区差不多10到15年的时阵，就是互伊会当来一搭成长。所以这700块毋是直接互一个囡仔，是帮咱规个社区会当来，互遐有迄个健全的发展。所以你若资助一个囡仔，其实有4个囡仔会当受到即个帮赞，所以即个700块是真正足有意义的。好，后一页。会当知影，这嘛是一种性命去影响性命的一种方式。想讲阮兜好啊，就是一家有4口，安尼阮就是伫厝里的 RPG 嘛，伫为着即个非洲的囡仔 Joseph 来祈祷。啊，伫圣诞节的时阵嘛，有写卡片互伊，嘛是互伊看到台湾的即个图，互伊知影讲台湾有人是听伊的。啊，阮查某囡仔伊嘛画一幅图，就是讲阮兜4个人伫遐野餐。啊，即个 Joseph 即个囡仔就是。皮肤咖啡色，即个囡仔伊嘛是伫遐来拍迄个骹球，因为伊知影伊爱拍骹球，啊，就是咱把即个台湾的听来帮咱即个囡仔，互伊知影讲台湾有人是听伊的。你可能嘛是伊熟悉，就是伊捌一个第一个基督徒就是你安尼，这嘛是一种宣告的方式。好，后一页会当知影讲，大家看到周报内面拢有页即个 DM 伫内面，甲奉献地啊。因为3月22号是水资源日，所以阮希望讲，清气的水源会当是囡仔的救援。后一页，因为呢，伫世界中啊，阁有7.85亿个遮个囡仔是无清气的水的。啊，阮有一个报告，就是讲无清气的水去死亡的遮个人数，其实呢，比伫迄个战火中，像讲是土叙地。战争嘛是土叙地震嘛是乌俄战争遮搁较济安尼，所以大家知影讲清气的水是实在是真重要的。后一页，所以会当讲水是对上帝来的遮个祝福，会当互因有清气的水是真正是真美好的，会当互因有即个丰盛的生命，看到因遐尔欢喜。咱安尼可能行几步就会当开开，就是清气的水，但是伊以前可能爱。一日要行6公里，就是差不多3点钟开当摕到清气水，啊，伊就是无法度好好啊上课。即马因为阮伫遐有迄个水资源的即个设备，佮有卫生的设备，伫遐互伊会当有健康安尼。好，后一页，这会当看到讲以前的历史，就是讲伫1980年的时阵，伫台东即个长滨即个部落即个所在呢，嘛是有。迄阵美国的世界展望会，就是伫台湾遮有即个储水的即个设备，啊，即马佫会当佚，佫会当用哦，所以当讲，咱即马就是亲像以前咱互人帮赞的时阵安尼共款，咱即马就是把遮个听去帮赞亚洲无，就是非洲遮个所在，互伊有即个清气的设备，会当互以后若是会当成立会当自立的时阵呢，这就是一种听的循环。因为以前台湾嘛是互人帮赞的，即马有即个能力会当来帮赞遮个囡仔。后一页，咱会知影讲，上耶稣就是世界的光，希望即个光会当照着遮黑暗中遮个囡仔，遮弱势的囡仔。咱就是会当用祈祷，啊嘛会当用行动，就是会当来资助儿童，无就是奉献。安尼希望讲会当用个人啊，无就是家庭啊，无就是小组的方式，是水2面，伊嘛有资助4个囡仔安尼，会当一个月700块是帮咱国外，啊一个月就是2000块是帮咱国内，会当希望讲咱会当献出咱的行动来帮咱遮所有的囡仔，嘛是做多谢油厂教会，就是对展望会的关爱，佮有恁的行动，多谢。好，咱多谢即个主心的即个专员吼，刘姐妹伊的即个介绍吼伫咱的周报有即个奉献地请咱来当为着世界展望会来关心大道甲奉献。即个时咱来听圣经上帝的话。圣经上帝的话记载是新约圣经使徒行传第16章。使徒行传第16章，咱要对第6节来看到第10节。咱的 PPT 有，咱有圣经，咱来掀开，咱来看，我来读。使徒行传第16章第6节，因经过弗鲁加加勒泰的地方，因为圣神捌禁伊传道理伫亚细亚，就行到美西亚的边界，想要去庇推尼，耶稣的神毋准，就对美西亚经过，落到特罗亚。保罗眠时看见异象，有一个马其顿人徛地求伊讲，请过来马其顿帮助阮。保罗已经看见异象，
阮遮的念比以外，要去马其顿，掠做是上帝调阮传福音福音，愿上帝的话启示咱，帮助咱。这个是俄罗要来请上联献歌队。有你国官员阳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亲。这是咱的主导文。这是讲到要来请本会阿牧师，伊要用行出去，互人归恩主；行出去，互人归恩主。来，这大平安。咱对旧年开始，咱台湾以及全世界疫情拢渐渐有较好势。真侪咱台湾人，也是咱的兄弟，拢会出国旅游，拢会通过旅游来互家己放轻松，互伊家己有一个就欣赏国外风景的一个机会。我会记我第一届出国，就是甲何牧师出去，阮去印尼巴厘岛来度蜜月吼。迄时阵阮规团的人只有阮2个人，所以坐飞机到巴厘岛，落飞机了要入海关常常看到海关过来的门，毋知要行对一个门何牧师伊较老练，伊有出国。伊伫圣经时阵，因就捌去美国演奏表演过，所以有出国经验。因同学毕业旅行也捌去泰国佚佗，所以伊有2届出国经验，毋知影落飞机了要出海关要行对一个门，我是惊毋知影问。我发觉身躯边有一个看守，诚做咱的帮衬，有偌好。有影，咱人生中间拢爱有一个帮衬者，人讲贵人。今礼拜陈牧师安排何牧师，而且讲道2场落来，我来到教会，真正讲，何牧师讲道了好呢。我讲一声惨后礼拜是我，2个比较来就随互比落哈。另外这，咱的信用爱活出来，咱的性命爱行出来。台语讲一句话无行袂出名
咱身体咱爱行出来，咱爱运动，较健康。同款，咱的信仰爱行出来，行出咱的舒适的环境，咱会看到上帝通过你，通过我，行出上帝美好旨意。咱看今日圣经中间，保罗带一个少年的传道者提摩太去传福音。咱看圣经内底，《使徒行传》第10章第1节，圣经安尼讲：保罗到德比，搁到罗斯德，拄当伫遐有一个学生，名提摩太。伊的老母是犹太神的妇人，伊的老爸是希尼人。所以，咱在经文中间看到，保罗伫罗斯德，伫拄到提摩太。咱来看提摩太后书第1章就讲到这提摩太诶，讲念着你的心内无假的信，这个信是大心踮伫你的外妈乐意，甲你的老母尤尼基，我相信这个信也是踮伫你。所以咱知影，这个提摩太伫伊老母甲伊的外妈尤尼基的教导中间，互伊对上帝信仰起做迄个根基。牧师嘛，而且要鼓励咱所有的做爸母、做阿公阿嬷，咱做长辈，咱莫看见讲咱伫家庭中间有啥物款的影响力。有啦，你的信仰的好行做，会通深深影响你的囝，因为你的囝就是看你的行做来学习。国中有一个课本叫做课文叫做朱自清的写《背影》，伊咧讲到朱自清讲，伊看伊的老爸神影。台语嘛有一句话讲：学样看样，无样家己想。有影，咱正做人的时代长辈，咱会行做，会真心影响着咱的细囝、咱的囡仔。咱看到提摩太伫伊的老母以及伊的外妈的教导下面，以迄信仰的环境中间来成长，所以提摩太日后正做上帝所重用的奴仆。所以提摩太受保罗的引带来当心的服侍。所以咱看到保罗来引带这个少年的传道者提摩太，这个少年呢，真年轻就互上帝使用。咱看这个保罗，伊咧带提摩太，亲像老爸带囝。所以保罗称提摩太讲真正的后生。保罗有这个心胸来接纳、来教示少年的提摩太，互伊学习。所以咱会让学习保罗，咱会让有较快的心胸来看教咱的后辈。伫我献身读诗人之前，我读专科的时阵，有一个辅导，伊是以前凤山教会牧师岳祖祥牧师啊。伊伫后壁乡青寮咧牧会时阵，还未结婚。我即阵专科囡仔，若放假拢爱走去伊的牧师馆啊，因为牧师迄阵单身啊，罗汉脚啊，一个人带，总是伊真会享受。就家牧师馆布置做做浪漫泡咖啡、煮咖啡。我第一个闻到咖啡味啊，就是伫遐闻到。牧师嘛足爱听音乐，迄音乐的音响拢足贵的，拢迄放的诗歌伫迄牧师馆内底足享受。我对岳牧师的牧会甲伊服侍精神，深深影响着我，互我知影做一个牧师，做一个献身的传道者，爱尽力服侍。所以岳牧师伊来到凤山教会牧会时阵，
开始推动小组，一直做，直到伊55岁治着腰鞘癌过身去。伊到伊破病时，伊佫抱着伊的身体白体去到台北，因为怎我伫台北牧会要推动小组，伊做讲师，伊也分享安怎推动小组，教会安怎转型。所以伊深深影响我。第二个就是这面大溪教会牧会吕宗明牧师、吕忠明牧师，因为我迄阵仔母会无牧师，我专科要毕业，应用拢逐礼拜拜五等于母会的牧师馆拍电脑、拍周报，袂晓拍周报，恁要看周报的内容足简单，无好写，要简单有明了，报这消息周报有技巧，所以我只要拍周报拍了，伊只布袋教会吕忠明牧师拢来徛我的讲台，我着周报拍了，迄阵仔无 email， 我着去传真印出来，传真互伊看，牧师改了，去传真倒来，去敲电话互我，讲细俊，这对爱改吼，迄报告消息爱安怎写，我就是安尼训练写周报啦。第三个来，就是咱的陈牧师。我伫做传道师，也是去台北牧会，我拢请咱陈牧师做培灵会讲员。我看陈牧师伫咱油松教会，伊牧会嘛真认真，嘛怎样努力甲油松教会对一个传统的教会转型做小组教会。所以我感觉陈牧师是一个值得学习的。所以我来到高雄大社牧会时，我第一件就是来牧师馆找陈牧师。以前牧师馆就是指咱的办公室。另外这一个有心胸、有疼心的长者，伊会愿意牵架后辈，互后辈伊也得到帮助。这嘛是成就上帝的工。所以伫我咧牧会时，有时我嘛会甲文师甲圣言讲，恁将来要读新人院，恁爱备办恁的心志。当然，因的服侍无话讲，总是服侍一寡有时眉眉角角一寡观念有时我会甲因分享。这嘛是我家因20档牧会的一个牧者嘛，对咱两个少年的传道区长的一个看架，因为这咱看到，保罗就是用这心胸来看架提摩太。圣经讲，保罗爱这人甲伊去，为着遐个所在犹太人就甲伊行到底，因为伊拢知伊的老爸是希利尼人。你看，保罗毋是咧叫外邦人讲，你毋免行到底啊！这时阵圣经讲。保罗甲提摩太行到底，难道保罗伊伫真理中间受讨厌吗？了解这？毋是，保罗甲提摩太行到底是避免提摩太若入去到犹太人的即个社群，伊知影伊的老爸是希利人，是一个外邦人，的确袂接受提摩太，所以。为着要互提摩太入去到犹太社群，会当方便传福音，伊替伊想好伊帮提摩太行到底，行到底就甲犹太人同款。安尼伊入去到犹太会堂的传道理时，伊就袂受到阻碍。你看，这是长辈对后辈的一个真好的陪伴，真好的照顾。所以，咱看到圣经内底，保罗先生伊咧传道的时阵，圣经讲对正教的信心哪坚固，信主的人数哪加添。所以，咱看到保罗甲这使徒因咧做工的时，因咧传道理的时，因要紧两项代志。第一项就是传主的道，第二项。
有圣神的气力会彰显甲大领。所以咱看到因传上帝的道理，迄道伫希腊文叫做 logos，logos 就是道，道就是上帝。所以咱看到这道圣经伫约翰福音书第1章第1节到第2节安尼讲，伫起头有道，道甲上帝三角伫地，道就是上帝。这道伫起头甲上帝三角伫地，所以咱会当思考这道，中文这道理的道，英文翻作话语，英文讲 word， 这 word 代表 O-R-D， 这 W 写大写，迄是讲一个语言的表达，就是通过这个语言的表达，会当互上帝的心意，互上帝作为上帝荣耀，上帝属性，通过伊的道，通过文字上帝话语啊，表达出来，互人明白，互人知影。人无看见上帝，只有伫爸中间的囝，伊捌看见上帝。所以耶稣基督将上帝道表明出来，这将上帝显明出来，这就是道。道就是主耶稣，主耶稣话我甲上帝道、上帝真理来显露出来，要创互世间人明白上帝，来听从上帝，来顺从上帝。所以，迄个道通过耶稣道成肉体，活伫人的中间，伊伫这世间人徛伫上向人的身躯边，徛伫破败人的身躯边，成做人的帮助甲拯救。所以，伊互人看起毋茫，伊是以马内利的上帝，是甲人伫地上帝。因为咱是救赎的囝儿，咱嘛是爱学习道成肉体。你讲我毋是啊，所以我是要道成肉体，真简单，通过你的信来行出来，道成肉体，简单到就是啥？你进入人的中间啊，你行入人的中间，咱看到遐宣教书，因哭落来，行出来，行伫人的中间，宣扬上帝福音，互人听见。所以耶稣伊道成肉体，降生伫这世间，伊甲人徛起做伙。那讲较简单的，道成肉体就是了落去啦，了落去，行出来，了落去。当你愿意了落去，上帝要通过你了落去，行出来，要互人看见上帝拯救阮的毋茫。所以，咱看到圣经内底，保罗先生伊讲，因经过弗鲁加、加拉太的所在，因为圣神捌禁因传道理伫亚细亚，就行到美西亚的边界，想要去到庇推尼的所在，耶稣的神毋准。所以咱讲，保罗先生伊宣教的策略，就是要入去到城市传道理。咱大概知影，保罗伊想毋茫去到以弗所。为什么伊想要去到以弗所？因为迄个所在是当时亚细亚上闹热的城市啊。保罗伊毋茫会当讲去到迄个以弗所的所在啦，去做福音的所在。路加福音作者路加并无清楚说明为什么圣神禁止因去亚细亚迄所在传道理。总是圣经甲你讲，当圣神禁止因行迄个方向时，保罗因着行往南边的加拉太所在，另外找所在方向去做上帝工，以迄个所在来开始宣告新的起点。所以咱看到保罗，伊是毋是行到弗鲁加、加拉太的所在？迄拢是，迄拢是路德路加的，迄拢毋是路加的重点。
另外咱看到保罗先生，虽然伊意向来到亚细亚以弗所的所在来传道理，来起做福音的据点，就是圣经讲圣神不准，所以圣神不准，因就来到梅西亚的边界，要去到推水年的这个所在，伊遐讲耶稣的神唔准。然后咱看到两届拢是圣神唔准，第一届是讲的圣神唔准，第二届讲耶稣的神唔准。奇怪，耶稣的神是安那？其实路加伊要讲啊，可能伊要讲的就是圣神是用耶稣的灵来这些表达，就讲是圣神，但是伊要表达是圣神嘛是通过耶稣的灵伊呈现，达到耶稣要宣告的目的。所以当耶稣的灵唔准因去的吹皮尼的所在时，迄就是耶稣爱因去到下耶稣心意的目的去宣告。所以了解，因两届宣告的计划，拢完全互圣神来主动。就是咱看到使徒保罗，因两届受圣神的主动，因讲上帝，我要为你做工的，你敢唔准你写安那？无，伊完全顺服，无撩伊，嘛无挑战上帝的权威。所以了解，灵恩就是安那？灵恩就是听圣神的声，顺服圣神。咱若有较无上帝的大规律，咱就顺服圣神的带领。了解，伊昨暝甲这日暝。咱专人更新的宴会中间，咱看到真侪兄弟因两天一暝的宴会中间，因更新着圣神伫因心中做工的时阵，因无讲这是创你讲方言我听无，因就将顺服来参加。都参加了，每次拢真受感动，真受改变。即个了解，即要甲因讲哈。当咱若对圣神无敏感的时阵，咱就无明白上帝心意。可能若是你是保罗甲其他同工，你会讲，去亚细亚港岛，去亚细亚有所的所在城市，人济所在较好做工啊。为什么我去？土耳其7月9月就遐，人犹太人嘛袂少啊。伊遐做工真有潜力啊，真有发挥的机会啊，遐会咱真复兴啊！伊有所教话嘛遐啊，了解？若是咱抱着咱的血气，来甲圣神伊遐三斗争的时阵，伊遐甲圣神伊遐相争的时阵，了解？咱就无法度去经验到上帝伫伊中间要做工。堪知保罗甲伊的团队，因两届受圣神的主动。伊可能无了解为什么圣神要主动因去到亚细亚有所的所在传道理，就是因愿意顺服。了解？有时阵咱真正无明白上帝为什么要主动，就是你看到伫后面上帝发展，互因去到迄个所在传福音，来造就日后欧洲的大复兴。福音通过保罗先生伫第二届旅行的中间，来转一个方向，进入去欧洲，互欧洲来听去福音。所以你你看到，当咱无明白上帝心意时阵，咱无一定第一时间来反抗，来求，咱会晓学习来明白顺服，先顺服上帝旨意。所以咱看到，圣神毋是要主动保罗因卖服侍。咱是要引带因去到上帝心意的所在服侍，所以了解，咱服侍时，咱的确爱问这样代志：我做这样代志有上帝心意，毋是做你欢喜的，毋是做你介意的，
是做合上帝心意的事。阿门。所以，另外这以咱的教会中间，咱咧服侍时，唔通拼一个月的情，我要安怎做安怎做，有时你的爱，无一定造就整个教会需要，无一定造就你兄弟的需要，反倒当然啦，是碍着教会的计划。所以，甲你隔壁讲，顺福带来祝福，预备来。所以圣经甲你讲，保罗的面是看见异象，有一个马其顿徛伫遐求伊讲，请来马其顿来帮助我。咱看到，保罗已经看见异象，因着连边转去马其顿，上帝调阮要传福音互因。所以咱看到保罗先生伫暗时看见异象，可能是保罗暗时咧过时阵，上帝的梦通过梦对保罗的启示。你讲保罗一人得到，真简单。保罗迄当时是整个宣教团队的一个领袖，所以咱看到上帝互领袖一个异象，互伊明白上帝要互伊行的方向甲目标。亲像上帝互咱陈牧师有清楚异象甲目标，甲咱的友商教会转型成做小组化的教会。所以另外这咱看到，当保罗伊领受异象了，伊就安歇日伫河边讲道。伊去河边是创啊？去欣赏河边的风景，还是去观光？毋是。迄当时遐的犹太人无济，就是伫河边遐个所在，却有一群人伊遐祈祷真久的所在。所以上帝就引传保罗去到吹拉的即个城市，伊遐做工，伊遐拄着卖基地部的妇利人甲路地亚。当这路地亚听见保罗先生伊所传的道理了，开伊的心，伊就认真听。所以咱看到这路地亚听见这个保罗所传的道理，就安那马上相信。那伊信主，伊讲伊甲伊全家拢信主。路地亚伊是一个被知识的犹太部的妇利人。另外这你爱知影呢？当时的妇利人是袂当公开咧做生意的呢，因是无家己的事业的。就是路地亚，伊有啥物能力伫遐卖犹太布，伊遐做生意。可见这路地亚伊的能力，毋是一般人，伊是一个用咱现代讲，伊是一个女性的企业家。所以了解咱看到，上帝通过伊的罗卜保罗先生转一个方向，甲吹拉的所在，伊遐传福音。咱看到福音毋但互路地亚得到，嘛通过即个方向的转变，将福音传去欧洲。另外之外，咱看到，当咱愿意顺服圣神的带领，咱愿意行出咱的生活舒适的环境，咱学习耶稣道成肉体，上帝就将得救的人日日加添咱。什么叫道成肉体？头先牧师讲的，什么叫道成肉体？聊落去啦，聊落去啦，聊落去啦。你溪边无？要掠虾要掠鱼啊！你徛溪边是掠有哩？你裤脚才闭闭的对不对？安怎？聊落去啦，聊去较有掠有啊！徛溪边虾啊起来哦，鱼啊起来哦，要掠去了哦，靠可能？无可能啊！你爱聊落去啊！另外这，咱的信仰对主耶稣得到这福音了，咱安怎聊落去啊？聊你对。了解这个身躯边还未信主的人的身躯边，了解伊、明白伊。然后这我做牧师，我讲过，我对读圣经之前受到真济牧者以前对我的看法不论是大溪教会、立牧会吕牧师，还是以前我的辅导岳牧师，
拢咧累积我服侍的经验甲服侍的帮衬。特别哦，我即个辅导吴牧师，伊的声调甲咱光华兄的声调共款啦。伊两个声哦，要共，所以每一届我啦甲光华兄咧讲话的时阵哦，伊的声调拢好想起阮的辅导吴牧师啊。哦，所以我拢真爱甲光华兄讲话，因为伊的声调甲阮的迄个牧师辅导真共款。因拢是希腊耶的民族的希腊耶，所以了解咱看到，一个牧者，一个长辈对一个少年的细囝，伊的影响是累积一点一滴来帮助伊，互伊的服侍愈来愈有能力。其实到昨暝啊，全人更新营要结束的时阵，陈牧师甲我叫入去讲员的休训的房间，伊咧甲我讲：你等一下服侍吼爱安怎？为什么甲我叫入去房间？毋是要骂我啦，伊是要甲我教。你等下服侍爱安怎做？所以这就是一个看教，了解。咱还是保留顺服圣神的带领。可能咱有原先的计划，就是咱个保留伊完全的无保留，完全的顺服。行往上帝爱伊行的方向，咱看到上帝将福音通过伊来将福音传到欧洲的所在。今日咱台湾的基督徒有6%，就是100个有6个基督徒。就是咱想，今日有6%的基督徒的这个人业，毋是对空中落下来呢，毋是一时间这个人信主的呢，是咱看到早前加拿大马偕医生。英国的马国医生，因这侪宣教师，因坐船来到台湾传福音。咱看到，若无因行出来，若无因离开因的故乡传福音，咱就无法度得到福音。所以咱要行出来，无行袂出名，对不对？咱要行出来，甲你隔壁讲，咱要行出来，行一对。行一对，行伊你这无信的人身躯边，了解，行出来。咱来学习这宣教师行出来，咱来学习保罗行出来，互人归向主。今年牧师伫6月30到7月初9，要带11位10位啊，挂我12位兄弟要去印尼缅南所在。这城市做第一期的宣教，他们讲，去年原本要做，就是陈牧师甲我讲，牧师，咱的宣教基金无够，所以去年要出发啦，应该讲要筹备啊。陈牧师讲，停的，毋请出去，我顺续好，我就毋请出去。到今年牧师讲，你会使啊，你开始招募这个队员，开始。筹备恁的印尼的宣教，所以我就连我11位伫6月30要启程去到印尼这所在做第一期的宣教。他们讲，我的压力真大，为什么？因为我对读新人院到进牧会20档将来毋捌有一届去国外宣教，去国外宣教是要做啥？袂晓呢。我是领导者，袂晓，是要安怎做？所以压力真大。所以我嘛拍算，我最近有拍算要带阮这12位的团员，一天一顿开始禁食祈祷。了解这，咱毋忙，咱会当有做第一期的宣教，将福音传到当地印尼缅南所在的儿童甲妇女。所以咱这帮要去的，是为着儿童、为着妇女的需要来设这个队。你知印尼是一个穆斯林的国家，要传福音无遐简单，所以咱毋忙，咱一点一滴开始做工，帮助当地教会，帮助当地百姓听去福音。所以咱毋忙，咱的兄弟伫为阮这个地宣队祈祷，嘛爱为着阮的地宣队的经费来奉献，因为恁的奉献，互地宣队
会经费无够额，会当得到有够额的帮衬，嘛袂互阮后过头的重担。因为咱教会今年规定，你要底全对喙，家己爱付总经费的1/3，教会补助1/3，另外1/3爱靠咱的兄弟来募款。所以，若你有拄到阮的兄弟甲你开喙讲你毋知有感动无？阮来请你来甲阮奉献。阮即届爱募金额大概11万到12万的中间啦，吼。金额无济，总是爱努力募款吼。所以另外可能你袂当甲阮做伙处理到1年的底选服侍，总是你会当甲阮做伙通过你的金钱奉献，通过你为阮的祈祷，互阮伫遐做的会当因公主。亲像咱的，我其实毋知影今日世界展望会要来遮报告，我看了因的影片，我真感动。这宣教师看到当时台湾甲中国甲韩国战争迄个细囝、个囡仔的需要，成立世界展望会，嘛今日嘛帮助伫非洲的需要。另外，我所要讲的，福音要造就伫遐需要的人身躯顶。什么人？就是你我所看见的人身躯顶。愿上帝赐阮带领咱，通过咱的行喙，毋但印尼遐得到，而咱身躯边的亲戚朋友嘛要因为咱行喙来得到。咱大家同心按头祈祷，是阮天父上帝，感谢你，通过阮今日早起的信息，就互阮学习保罗，伊放弃伊原本的计划，去到顺服，去到上帝你爱伊去的所在。当时被犹太部的奴隶以及后来欧洲的福音的得到，拢有真大帮助。主，阮相信，当阮愿意顺服是上帝时，主，阮愿意道成肉体，了落去，行出去。主，阮相信，福音就会对遮来发挥，要对遮来发展。愿主你使阮带领，听阮祈祷，奉耶稣名求。阿门。咱即时回应诗来唱535首，咱唱第一节就好哈。535首福音正写得大坛传到正海甲正山，咱这时间的起立来吟回应的诗歌，咱吟一节第一节就好。福音正写得大坛。传到正海甲正山，我传地球欢喜消息，白白小说的高光，上帝将作事行，修饰世间万万人，辛苦救主无论啥人，为你愿我。福音正信息单，传到正海甲正山。福音正天天当，福音啊！请坐，这里是咱要来奉献，咱请咱的技术来奉献。咱袂记这里拄咱世界展望会这个服务，也互咱会当带着礼物，毋但奉献上帝，咱来为着咱的机构，也会当关心奉献。起立来吟奉献的诗歌。我的
希望阮的上帝，你的儿女到你的圣殿，检通白白受恩典。虽然阮的奉献真少，求上帝感动阮所献，祈祷靠耶稣的名，阿门。祝福车恳。愿主赐福你，愿上帝的眼更偏着你，也愿主必宽待你。愿主上帝的双手宽广你，修属你平安。祝祷咱要请阿牧师。咱同心来领受对上帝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相通，甲咱正人三合伫咧，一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咱第一场的聚会到这，灭道闭会。